那关于这份采草莓的工作呢，我去了3次。第一次呢，就是当天晚上我到达那个农场的时候，然后就是去那边报道，然后呢，就是被那边的住所的状况被吓到，所以逃走了。那第二次呢，就是一早8早去到农场那边要上班，然后就被工头吵了。而第3次呢，我其实也是已经到了那边，也是要开始做工了。但是呢，因为 Google 它这个地图的关系，把我引导到一条小路，然后呢，导致我们的 Campbell 被卡在烂泥中，动弹不得，所以又没办法上班。所以这份草莓的工作，我确实是到了现场3次，但是都没办法工作。看来这份草莓的工作真的跟我没有什么缘分。然后呢，我就想起在这之前我也有联络过一位会说中文的中间人，他见我问很多问题，他就是问我其实我之前有没有采过草莓，我说完全没有。然后呢，他就是告诉我说，因为他们都是做 working holiday 的这个签证，所以对于我这个特别情况的这个签证，不是 working holiday 的签证呢，他们对这个缴税的%率是多少，他们确实是不是很清楚。而且他说，既然你不是以 working holiday 的签证过来，你是没有必要一定要待在农场工作的。你的选择有很多，你可以到工厂去工作，还是去别的领域工作都可以。他就很坦白的说，他第一次来采草莓的时候，工作了10个小时，1个小时的才赚了7块钱。然后他说，当然他也有一些朋友是快手，1个小时可以赚到50块。但是呢，他这个朋友呢，他已经是第2年又再回来，第3年又再回来的，所以他们已经很熟悉农场的运作，还有草莓要怎么采，所以他们才能够采到这么快。他说第一天他开始工作的时候，1个小时才赚了7块钱，当然几个月过后，他也慢慢的1个小时可以赚到20多块这样子。然后他说，就是第一，我完全没有采草莓的经验；而第二，因为我的签证的关系呢，我完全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所以他还很坦白的跟我说，而且既然大家都会说中文，我就是很直接的告诉你，不要来。我想一想，或许真的就是有更好的选择在等待着我。虽然我没有办法去体验到农场工作的精彩，但是这一切其实也真的很精彩了。我相信好戏还在后头呢。那虽然说那个 agent 是告诉我说2块半1唾，听起来价钱好像很好，但是我第一天上班的时候，我是听到一位员工跟那个工头在讨价还价，就是说，那个员工希望工头出的这个工资可以再提高一点点，然后工头的回答就是说，我们这里是1块6毛2一唾，已经是所有市场当中价钱最好最高的了。就是当那个草莓的价格没有这么好的时候，外面是给着1块2一唾，他们还是在保留着1块半一唾。所以现在呢，1块6毛2一唾，其实他说我们这里的价钱是最好的。那个 agent 不是说2块半一唾吗？怎么现在那个工头说1块6毛2一唾的呢？
本来他的 email 是说一个 tray 有3到4块钱的。现在我们来到另外一个草莓园，然后刚才我就下车去访问了在采草莓的同伴们。第一个呢，我问的是来自韩国的一位男生，他说一个 tray 大概只有1块半。之前那个媒介跟我说呢，一个 tray 是2块半的，但是他们这里可能不同的 agent， 所以才给他们1块半而已，价钱真的是相差很远哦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过后我们在拍摄过程中，有一位女生来自伦敦的，然后她就看到我们在偷拍，然后她就很大反应，她就立刻跑过来摄影师那边跟她说：“不准拍，不准拍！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很辛苦的，我们很辛苦的，不准拍。”然后摄影师就给他看那个影片，其实是远距离在拍，没有拍到他的面貌。他就说，摄影师就是告诉他说，我们只是好奇罢了，拍罢了。然后这位来自伦敦的女生就说，好吧，没关系吧，我们真的很辛苦的。他说，然后我就跑去问他，你来这里多久了？他说2018年就来这里了啊。然后就跟他聊了几句，问他开心吗？他说还好啦，这样子，然后就继续回去采果。然后第3个呢，我们采访的是来自日本的一位女生，她说她来这里大概有3个月是吗？然后我问她你可以赚多少钱？她说她现在是在采草莓，就赚的多一点，1个星期大概是600元左右。他之前呢，他不是在采的，他是在工厂里面包的，做包装部的，1个星期才可能赚到200-300，真的是很少钱，而且很辛苦。他说他也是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，就是大家包括我在内，我们在内都是因为疫情的关系被迫逗留在这里，所以他也是被迫没办法就继续去采草莓了。那我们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被迫停在这里，想着去采草莓的。不过呢，很幸运的就是被人炒鱿鱼，所以我们就来另外一份新的工作，就是拍影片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如果你想追踪更多医院流浪记的话呢，记得点赞 subscribe， 就是订阅哈，然后分享给你的朋友看。然后过后呢，我们也有访问到一位在当地工作大概有3-4个月的男生，然后他就是说一天早上6点开始报到，一直工作到5点钟。大概每一天都是工作到5点钟，偶尔才会工作到1点才休息的。1个星期要做7天，工钱呢大概是300到500块左右而已，没有他们所打广告的那么吸引人，有800到1500，而且工作时间是非常长的哦。是有一些很快手的会上千，但是其实是少之又少。所以你真的是想来不同的国家去体验不同的东西的话呢，或者是你身边的朋友亲戚也好，尤其是年轻人特别想去外面闯一闯看看世界嘛，我觉得的就是可以收集多一点的资料，才做一个决定，你要去哪一个农场还是去哪里工作之类的。可能就是我不知道了，可能外面是有很多更多待遇更好的，因为我自己在网上也有看到待遇更好的，只是可能这么不巧，这一次的这个体验就给我碰上了不为人知的一些东西。所以要出门之前，我会建议大家做好你的功课，
知道你自己，或者是你的孩子，还是你的亲戚、你的朋友会去到的是一个怎么样的地方？欢迎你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是什么，你自己是否会，或者是你会否鼓励你身边的亲朋戚友，或者是你自己的孩子到外面的世界去闯一闯，去体验生活呢？那除此以外，你会注意的，除了衣食住行之外，你还会要注意的东西是什么？欢迎大家留言。